我去，今天有大新闻吧？我感觉科技圈子他妈的又开始冒烟了。对呀，AI 圈子这周他妈的又扎锅了。你可能还没反应过来，但现在 AI 不只是会写段子了，它已经开始抢程序员的饭碗了，而且是最高难度的那种。真的假的？今日总结 AI 圈子三板斧。我们今天总结3个重点，每一个都够得上头版头条。第一板斧，模型进化快的像嗑了药。Anthropic 推了新的 Claude Sonnet 4.5，这家伙在自动编程和自己上网操作电脑方面直接刷出了新纪录 SOTA。这 LLM 升级快得跟高铁一样，停都停不下来。我去啊，这么狠！我的意思是，一个模型就能自己写代码修 bug，那我们公司那个写 bug 比修 bug 快的程序员，是不是可以打包回家了？慢点儿，别急着开人。第二板斧，基础设备在燃烧，全球都在担心 AI 功耗。Vertiv 和 MIT 的报告都在说，亚太地区的数据中心快顶不住 GPU 巨大的散热和供电需求了。我们正在加速进入液冷和 AI 工厂时代，这算力简直是烧钱机器，钱哗哗流，投资人看了直喊卧号。我操，这么夸张？那电费谁来买单？第三板斧，富的更富，穷的白忙。BCG 出了个报告，说在 AI 投资里，价值差距正在以危险的速度扩大，只有5%的公司真正挣到了钱，剩下的95%几乎没啥收益。也就是说，大部分企业都在花钱买 PPT。操，那我们他妈的都在瞎忙活。详细与背景，从天才程序员到电力危机。Claude Sonnet 4.5。天才程序员上线，我们先来聊聊这个 Claude Sonnet 4.5。Anthropic 宣称它在 SW Bench， 就是代码修复和工程任务的测试集上，达到了77.2%的成功率。77.2倍是个什么概念？概念就是给它一个复杂的软件 bug， 以前的模型可能需要人工为很多步骤，但现在它能自己搞定大部分，而且它还推出了 Agent SDK 内置记忆功能。记忆？你是说它能记住他上次帮你写的那段烂代码，这次不会再犯同样的错误啊？不只是不犯错，是它能记住整个项目状态。以前的 LLM 就像金鱼，每问一句都得重新提醒上下文。现在这个 Agent 就像一个经验丰富的开发人员，能连续工作30小时，处理多部编码。我的天，一个 AI 连夜加班30小时，不用喝咖啡？而且他们还引入了 ASL 3级别安全防护，这很重要，因为 AI Agent 最终要访问公司的秘密，比如密码和内部文件。比如 Delinea 推出的那个 MCP Server， 就是在给 Agent 访问凭证的时候加个安全护栏。凭证就是密码？对， Agent 要去数据库取数据，它需要 long-haul name 和密码。Delinea 的 MCP 就是保证这些敏感信息，你的秘密始终留在安全的保险库里。Agent 每次需要的时候，才给他一个临时的短期的访问 token。我明白了，这就像你请了个临时工去取保险柜里的东西，你不能直接把保险柜钥匙给他，你得站在旁边，他用一次，你授权一次，牛逼！数据中心 AI 烧掉地球。接着说第二点，关于能源。Vertiv 说，亚太地区的 AI 需求太猛了，导致传统机房的供电和散热系统根本顶不住。我们正在从传统的风冷加速转向直连芯片液冷。液冷跟我们打游戏的电脑水冷一个道理？是一个道理，但规模是几万倍。以前是给 CPU 盖个水冷头，现在是要给整个 GPU 芯片组泡澡。他们预测未来会出现1000瓦级的机柜和所谓的 AI 工厂数据中心。我去，1000瓦级的机柜，那电费得多操换啊！这都是 MIT 报告在说的，到2030年，数据中心的用电量可能会翻倍，温室气体排放增加数亿吨 CO2， 所以他们呼吁用微电网、锂电储能，甚至要用 AI 自己来做错峰调度，找电网便宜或者碳排放低的时候训练模型。所以现在投资不能光看 AI 能跑多快，还得看它到底烧了多少电，这他妈的是个环境和金融双重回撤呀！完全正确，清洁能源和散热技术现在是 AI 时代最性感的卖水人。核酸和无良期，启发与应用，律师和无人机时代。法律界也开始动真格了。
Thomson Reuters 展示了他们 Westlaw 平台的新功能，叫 Deep Research。听起来很玄乎。简单来说，他们让 AI 扮演一个深度检查 agent， 能自己规划法律研究步骤，自动去核查引用，减少环节案例。但他们强调了一句，必须有人工核查。哈哈 ，AI 想当律师，但最后还是得靠人来擦屁股。这就是目前 AI 落地企业级应用的一个核心问题。效率提高是肯定的，但合规与安全永远是第一位的。所以现在美国参议员已经提出了 AI 风险评估法，要求大型 AI 模型出厂之前必须提交审查。监管之手他妈的已经摸过来了。不只是监管，还有我们身边的变化。无人机要充斥我们的未来了。FAA 正在放宽 BVLOS 视线外飞行，这就意味着包括递送、医药测核，甚至警察用的无人机，在我们看不见的地方满天飞。我去，这跟那个 Flock Safety 卖给私人保安公司的无人机监控系统有关吧？没错 ，Flock Safety 已经在弗吉尼亚被起诉了。如果未来商场屋顶都能发射无人机侦测你，那成立这玩意儿可以说彻底入土了。一、无毒。象情与背景，从天才程序员到电力危机。Claude Sonnet 4.5天才程序员上线。我们先来聊聊这个 Claude Sonnet 4.5。Anthropic 宣称它在 SW Bench， 就是代码修复和工程任务的测试集上，达到了 77.2% 的成功率。77.2倍是个什么概念？概念就是给它一个复杂的软件 bug。以前的模型可能需要人工为很多步骤，但现在它能自己搞定大部分。而且它还推出了 Agent SDK 内置记忆功能。记忆？你是说它能记住它上次帮你写的那段烂代码，这次不会再犯同样的错误？不只是不犯错，是它能记住整个项目状态。以前的 LLM 就像金鱼，每问一句都被重新提醒上下文。现在这个 agent 就像一个经验丰富的开发人员，能连续工作30小时，处理多部编码。我的天，一个 AI 连夜加班30小时，不用喝咖啡？而且他们还引入了 ASL3级别安全防护，这很重要，因为 AI agent 最终要访问公司的秘密，比如密码和内部文件。比如 Delinea 推出的那个 MCP Server， 就是在给 Agent 访论凭证的时候加个安全护栏。凭证就是密码？对 ，Agent 要去数据库取数据，它需要 longhole name 和密码。Delinea 的 MCP 就是保证这些敏感信息，你的秘密始终留在安全的保险库里。Agent 每次需要的时候，才给他一个临时的短期的访论 token。我明白了，这就像你请了个临时工去取保险柜里的东西，你不能直接把保险柜钥匙给他，你得站在旁边，他用一次，你授权一次，牛逼！2. 数据中心 AI 烧掉地球。接着说第二点，关于能源。Vertiv 说，亚太地区的 AI 需求太猛了，导致传统机房的供电和散热系统根本顶不住。我们正在从传统的风冷加速转向直连芯片液冷。液冷跟我们打游戏的电脑水冷一个道理。是一个道理，但规模是几万倍。以前是给 CPU 盖个水冷头，现在是要给整个 GPU 芯片组泡澡。他们预测未来会出现1000瓦级的机柜和所谓的 AI 工厂数据中心。我去，1000瓦级的机柜，那电费得多操换？这就是 MIT 报告在说的，到2030年，数据中心的用电量可能会翻倍，温室气体排放增加数亿吨 CO2。所以他们呼吁用微电网、锂电储能，甚至要用 AI 自己来做错峰调度，找电网便宜或者碳排放低的时候训练模型。所以现在投资不能光看 AI 能跑多快，还得看它到底烧了多少电。这他妈的是个环境和金融双重回撤啊！完全正确，清洁能源和散热技术现在是 AI 时代最性感的卖水人。1. 核酸和无良期。启发与应用，律师和无人机时代。法律界也开始动真格了。Thomson Reuters 展示了他们 Westlaw 平台的新功能，叫 Deep Research。听起来很玄乎。简单来说，他们让 AI 扮演一个深度检查 agent， 能自己规划法律研究步骤，自动去核查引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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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自动去
核查引用，自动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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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核查引用。